大家好，今天我拿到了华为 FreeBuds Pro 5，我要教大家如何修复只有一只耳机有声音的问题。首先找出哪只耳机没有声音，无论是右耳还是左耳，你都需要先确定是哪一只，然后用吹气球在里面吹一吹。如果你发现插针上有明显的损坏，需要尝试清理一下。我的意思是，如果你看到有脏东西，就需要尝试清理一下。在这里你可以看到这些黄色的插针，还有我们耳机上的接触垫。如果这样还是没有解决问题，你需要尝试恢复出厂设置。按住这里的这个按钮15秒，直到你看到这个灯变成红色，这样基本上就能解决这个问题了。如果还是没有解决问题，你需要联系设备的客服支持来修理，因为我们实际上也无能为力了。再见。